小孩28号断了手指，嗯，那个公司把他送到这边来的，嗯，自从接了手指之后呢，还恢复的还当时还是可以的，那到第二天的时候呢，手指呢慢慢的转颜色了，嗯，转了颜色之后，当时呢有主治医生的过来给我们就是来放放血，让他血循环，我们也不懂啊，嗯，放了放血之后呢，到第二天的时候呢，手指已经恢复了，已经产生红色的颜色了，嗯。好，后来之后呢，那个主治医生呢，到了30号，也就是早上的时候来过来看了一下，嗯，那时候还可以。戚师傅介绍，儿子的左手食指有两个指节被机器截断了，被送到杭州整形医院进行断指再接手术。需要注意的是，手术效果到底如何，还有待听取院方的说法。戚师傅说，到了4月30号下午，情况逐渐不对了。那么没有人来了，嗯，啊。哪怕是到1号也是的，叫值班医生过来看，甚至值班医生说不是我的病人。嗯，那主治医生呢？主治医生那时候已经放假了嘛，嗯，没人来看，不管不问。到最后也就是2号的那天晚上，我看着也不对了，这个态度嘛也不好，我想转院。2号怎么了？2号就是痛呀，在心窝的痛呀。戚师傅说，当时仔细观察了儿子受伤的手指，大吃一惊，发现了蛆啊。什么？发现了蛆。蛆啊。蛆。啊，像我们那当时及时跟医生讲啊，后来这发现了蛆之后呢，那个值班医生过来，他护士叫过来的，嗯，叫了过来给我们清洗的，嗯，清洗之后呢，我都不说70-80条蛆肿瘤。戚师傅用手机拍的视频显示，包括他儿子断指的纱布颜色已经发黑，断指附近似乎有东西。杭州整形医院出院记录显示，他儿子4月28号入院，诊断是左视指创伤性指动脉破裂、指神经损伤、开放性指骨骨折等。视指是医学上对食指的叫法。5月3号出院，出院情况中有这么一段文字：在指指体发黑、腐烂，存在异物活体组织。戚师傅说，当时他要求医生照实写，但对方不肯直接写，用了异物活体组织来代替。既然你小孩子是在医院里，嗯，怎么会引起他有生蛆的情况？所以说这个要给他们给我个说法呀，啊，是吧？你天天在消炎，没有人来更换纱布啊，或者是说来消毒，嗯，导致小孩子手指的肉全部被蛆拱完了，嗯，啊，那么现在是转院了。转业了，那神经病怎么说还保得住吗？保不住，绝对要截肢。目前戚师傅的儿子已经转院到了隔壁的省人民医院。戚师傅有一个疑问，倘若当时杭州整形医院的主治医生在医院，或者值班医生及时来处理，目前的状况能否避免？你们跟医院里通报一下，不更快吗？我们没有权利打的。啊？你们今天院领导有上班有值班的吗？就打那个总值班就好了，对，他们24小时在的。打那个总值班是吧？对，领导值班的。师傅，你打一下。前台旁边的墙上留了医院总值班的手机号码，戚师傅当场打了过去。你在医院里面吗？对。那我们在一楼大厅，您能不能来一下？什么事啊？我是188火箭的记者。啊，好。等了一阵，医院的总值班露面了。戚师傅告诉记者，这位总值班就是儿子的主治医生丁医生。你是总值班呀？总值班我可以，至于其他事情，我们礼拜一有专门的部门对接。哦，好吧，今天因为放假的。放假了。对，你不要拍我，明确跟你说。你是总值班吗？对，总值班是总值班，但你有投诉，我们有专门的部门。嗯。啊？那他反映他小孩住院期间生蛆这个事情是真的吗？这个我跟你说，礼拜一有专门的部门给你解释，你不要拍我，有专门的对接，媒体对接。他说找主治医生，主治医生不在。啊，这个值班医生不来。这个我已经跟你说了，到礼拜一有专门的部门给你解释，好不好？嗯，这个回答。那是我们过来还是你们打电话给我？你留个电话，我打电话给你。总值班丁医生留下了记者的联系方式。我问你，戚师傅啊，嗯，这个事情你有没有向卫生部门反映了？卫生部门还没有。你打了12345了吗？对。有给你回复吗？他说先记录一下。可能是长假期间啊，哦。那这样好了，礼拜一啊，我们再陪你来医院一趟。可以。1818黄金也记者报道。
上周六采访的时候，杭州整形医院的总值班丁医生说会在本周一给记者回电话，但我们的记者等了一天都没有接到回电，而且当天戚师傅陪着儿子在省人民医院做手术也抽不开身。慎重起见，记者等待一天之后，今天再次赶到了杭州整形医院，倾听对方的说法。记者赶到杭州整形医院后，拨通了戚师傅的手机。我到那个嘉兴去了，我有十来天没回家了，那被公司里面嘛又出了一件事情，他们来跟我说，叫我媒体不要报道，私聊聊。我说你们聊不好的。针对戚师傅反映的4月30号晚上到5月1号上午找不到医生的情况，杭州整形医院医务科的刘科长做了解释。这个是5月1号放假的时候，就是说那虽然说医生说就是说我不是你的经管医生，就是说我是来放假过来看我其他的患者，但是这个医生也当面跟这个看了这个患者的片子，看了这个戚伟强的这个片子，然后也跟他沟通了病情，也告诉他就是说去病房看了吗？看过的，看过他去过的是吧？去过的，也看过本人的，也看过他的片子的，这个是那就是不存在这个。不会不看诊，我们医生不至于说看到了患者出现病情变化，我不管呢。5月1号是上午的时候，第一叫的好多遍都没来，后面是有人，他以前的一个病人，大概出院大概有一个多月嘛，他应该是叫的人家是一个半月来，等于说拆那个钢筋的。但是人家一个半月不到一点路过这边，顺便过来叫他看了一下能不能拆啊。他们因为他过来之后呢，到那个病房之后呢，到那个包扎的地方呢，正好我病房对面，我靠着门那边呢，他看到出来看到了我，他说你刚才找我看什么呢？那么等于说跟他讲了一下，那时候我说小孩子手指变黑了，那看了一下之后呢，就进来就是看了看啊，看了一下，我说怎么样呢？他说不怎么好，就这样好了。不怎么好，啊，不怎么好，也没处理，没有。那当时来看诊的这个医生，我们了解过，就是看诊过患者，也跟他讲了这个手指的一个情况。那当时也没说不怎么好。有跟他讲过这个血供确实有不太好。那有没有处理呢？这个没有处理，因为血供不太好的情况下，就是说。可能就是趋向于这种肢体坏死了，肢体坏死的情况下，其实后期可能就是一个截肢，然后再造，重新再做这个手术了。没有抢救一下的可能吗？这个他这个医生根据当时的一个病情判断，可能再去做治疗，然后就是意义不大的，就是说想去把这个手指重新再救活，那这个可能性不高的情况下，其实医生那假如当时是主治医生或者经管医生在，情况会不会好一点？给他看诊的这个医生是我们医院的一个主任医师，他的技术应该是也是我们也是比较信任的，但是不是他的病人，不是他的主刀，他不是主刀医生，哦，但就是说他来看诊，那么他的一个治疗建议，然后我们他作为一个主任医师，那么我们也是认可一个上级医师的治疗建议的，上级医师的话应该他的治疗建议他的综合判断还是比较准确的。也就是说，4月28号入院治疗到5月1号上午，院方的主任医师已经判断情况不理想。戚师傅认为，这跟之前一天医院没有及时处理有关。甚至那时候30号开始，手指慢慢的已经变发紫，甚至到最后是发黑。我讲了好多遍，叫护士来，就是来给我们看看到底怎么回事。护士之后拍了个照片，不知道传给哪个医生，我不知道。我后来问那之后呢，有没有进一步的措施呢？没有。刘科，你跟他讲，医生可能就是说，我们说这个经管的医生啊，对这个病情的变化的一个判断，可能经验还是不够丰富，考虑的不够周到，那所以他就是说认为这个疼痛就是一个，就是断指再指的一个疼痛，里面比如说神经血管。那颜色变紫了是不是？颜色变紫的话就是一个供血的一个情况嘛。供血的一个情况。你们那个经管医生又是什么级别？经管医生是那个主治医生，主治医师。然后丁主任是副主任医师。
所以然后那天来看了一眼，来看诊的那个是主任医师，所以说我们对主任医师的判断，我们肯定是相信上级医师的一个判断了。那他反应没有人定期的去给他消毒换药什么？他是这样的，就是说有一些断指在指，为什么就是说让这个患者固定在那里不让他动？就是你去消毒、去换药、去刺激这个在指的指体的时候，温度变化，然后对他也是有影响的。就是说你用我们说盐水也好，消毒水也好，你去处理，然后如果说这个血管痉挛了，刺激了，然后供血不好了，然后他有的时候可能也会出现这种在职的坏事。有的时候我们就说在职医生根据经验来判断，没有定期的去给他消毒坏事，有这个考虑，是考虑这个。有的人可能说我一个礼拜不去动他，不去处理他，只要他没有特殊的变化，那么可能一个礼拜左右供血都好了，都建立好了，那么可能就是说这个肢体就存活了，那后期再来换药再来处理。齐师傅介绍，4月30号和5月1号，院方没有对儿子断指颜色变化的情况做出处理。到了5月2号那天，他发现包括儿子断指的纱布颜色发黑，而且断指附近似乎有东西。甚至护士后面我消过一次毒的时候，第二次又发现异物。第二次叫的话，那时候他医生值班医生到下面，到上面去动手术。我说那你来给我清洗一下，一个护士清洗都不敢。后面自己小孩子问护士拿了工具，坐在床上一个个抓出来，抓了9条取出来，就那个视频啊。你看，对呀、啊，坐在床上抓呀。这时候，已经第二次发现。你就在我们采访的时候说有70-80条，有那么多吗？有。嗯。一点不夸张的，后面他第二次。在清洗，我们已经是在坐在床上的时候已经抓出9条啊。你和当时的护士你问过吗？到底有多少？护士说是有很多条，但具体多少条医生那个护士和医生他就说这个没有办法去计量的，很多条是确实有虫子，那么就是说在处理，那医生也是在做清创在做治疗。那像这种情况的话，我们也无论是我们医院，我也问了几家医院，也确实没有类似的一个情况，确实比较罕见。刘科长说，这种情况确实比较罕见，目前他们也想不通怎么会出现这么多异物活体组织。齐师傅则认为原因很简单，就是院方缺乏责任心导致的。他说21岁的儿子目前在省人民医院已经做了截肢手术，在病房里接受进一步治疗。还有一个中指补了一块肉死掉的，这块肉也死掉的，还是要到时候割了肉，把那块肉死掉那块肉切掉，再割了肉去补植皮。哦，这小孩子后面的苦是真的不敢想都不敢想。我们对这个就是说戚伟强这个受伤了之后这个治疗，包括现在的一个结果，我们也是挺遗憾的。那您经过这些调查之后，您认为咱们这个医院在这个事情中有没有存在责任？医院里有责任的，我们也没有回避这个责任，所以这两天我们一直在积极的跟哪方面的责任？那就是在他治疗的过程中，我们说这个病情的一些告知的，那之前也有告知，可能告知的就是说他的理解上有一些就是说没有理解到这个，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在治疗的过程中对这个患者的一个病情的关注，包括这个关注病情变化的一个处理，那可能就是没有关注到。那这个我们也是会后面进一步的去加强这块对医生的一个培训，包括一些诊疗的一些处理，然后让医生就说绷紧这个弦嘛。医务科刘科长表示会继续跟戚师傅好好沟通，戚师傅表示不排除通过法律途径解决。由白宝黄金眼记者报道。